最近有点怠工哈，因为天公实在是不作美。今天好不容易天气又好了一些，我们出来再补几个镜头。记得好久以前，范冰冰曾经说过：“姐不嫁豪门，我就是豪门的霸气语录。”这个酒庄可以说是我不需要财团来投资，我爸爸就是财团。是南非的顶级豪门之一，福布斯排行榜第334位，年收入25亿美金，产业涵盖石油、化工以及金融。南非国家银行就有超过10%的股份。这个酒庄本身呢是有325年的种植历史，在20几年前收购了隔壁接壤的一个酒庄，现在的总面积是500亩，有300亩种植面积，庄园上还有一个马场和一个老爷车博物馆。主要展示的呢就是财团爸爸的私人收藏，门票大约是5美金。在这栋楼里面，他们安排了一个快速品鉴区。酒庄上面还有一栋老宅里，提供更加多元选择的 tasting， 还可以满足大团的需求。我们今天中午就在这儿吃 tapas。tapas 是源于西班牙，是指在正餐之间作为各种前菜的各种小吃，或者是凉菜，或者是热菜。在南非酒庄里面呢，做 tapas 的比较多。一方面是方便游客快速的填一下肚子，然后一方面呢也是可以满足游客想多试几道菜的猎奇心理。价格也不是很贵，同比主菜价位，你可以点2-3道小菜，有点像中国餐桌的感觉，好几道小菜大家分着尝一尝味道。如果你是3-5好友想点几个小菜，坐在橄榄树下吃个午饭，加一瓶酒发会儿呆的话，大约是人均15美金。服务非常热情，非常惬意。我们今天点了手撕鸭肉 salad、 炸小银鱼和鸵鸟肉塔塔。这个鸵鸟肉是被稍微烟熏过的，味道有点淡，然后肉粒切的也稍微有点大。这个鸭肉也是一般，它是也没有什么味道，就好像你把鸭肉撕完之后就拿麻油拌了一下。它这个炸小鱼倒是惊艳到了我。这种小的白银鱼啊，一般来说都是不去头不去内脏就直接这么炸的，它居然处理得非常好，一点也不腥，而且非常松脆。它这个塔塔上的咸蛋黄啊，确实是一个败笔。它这个咸蛋黄呢，就好像是它把那个蛋黄煮熟之后，就撒了一小揪盐，然后呢拿叉子把它碾碎了，然后再捏在一起的感觉。多吃2口小银鱼吧。现在我来教大家看一个小细节。如何看一个酒庄是不是拥有雄厚的财力，就是看他们家的草坪面积以及是不是完美茂盛。因为南非啊是一个比较干旱的国家，前2年还经历了一次国家危机级别的干旱，在全国呢实行有惩罚性的控制用水，而且严格控制打井开采地下水。真是财力雄厚才能养得起如此大面积的草坪。这个也同样适合于学校以及集团公司，你看学校的草坪就知道这个学校的好坏。这座主建筑呢，就是
他们收购的隔壁接壤的酒庄的主建筑。这栋主楼呢就有300多年的历史了。像这样的历史建筑呢是不允许推倒重建的，是必须要修旧如旧。但是必须也得说，它这个历史建筑还是在最大程度上保持了原貌，连里面的就是软装也都是原装的。我最看不懂的就是在这个橱柜上面放着的这个5个花瓶，它是固定住的，但是是什么年代、什么背景的设计，我上网查了，完全没有记载。他们家品酒的选择非常多，还有很多 pairing tasting， 大约是$7就可以选择各种干果啊、鸟节糖啊、奶酪啊，还有气泡酒配生蚝。我们今天品的这4瓶酒呢，是属于比较高端的酒标。第一款是 Cape of Good Hope 标，这个系列所用的葡萄藤都是老藤，一般25年以上的葡萄藤可以称之为老藤，50年以上的就会更加珍贵。有很多酒庄会在各个环境不同的区域买下所谓的 working farm， 就是种植庄园，这样酿造出来的葡萄酒呢就非常有竞争力。这款有天然的微酸，天然的清爽口感，非常明显的醋栗、番石榴以及新割草坪的青草香气，非常受欢迎。第二款是这个 Optima 标的2017年红酒，是这个系列旗舰款的一个混合酒，40%的品丽珠，40%赤霞珠和20%的梅洛。口感非常棒，非常赞的一个混合酒。这瓶葡萄酒里面所有的葡萄呢都是产于这个酒庄之上，10年窖藏加2年瓶装窖藏。第三款是2014年希拉子，是限量年产30桶，90%新橡木桶，10年窖藏。第四款呢是2016年的赤霞珠，也是限量21桶。